看影片之前提醒你，热点网站还有更多内容。今天是2026年的第一天。那尽管在过去24小时，全球有一些城市呢因为安全顾虑而恐袭的威胁而取消跨年庆祝活动，但整体而言，全球各国都以欢乐的气氛迎来了2026年。而在绚烂的烟火当中，人们也许下了对新一年的美好祝愿。不过，在澳洲悉尼，在跨年烟花秀开始之前，当地民众特别为邦迪海滩枪击事件的遇难者默哀1分钟。澳洲悉尼在迎接新一年的同时，也向早前在邦迪海滩枪击案的遇难者致意。港湾大桥亮起白灯，现场民众亮起手机灯光，手持白蜡烛，一同为遇难者默哀1分钟。在悼念环节结束后，绚烂的烟花从港湾大桥、悉尼歌剧院等地标同时升空，为新的一年揭开序幕。在英国伦敦，民众聚集在大笨钟下倒数新一年的来临。钟声的第一次鸣响，泰晤士河畔与伦敦眼随即点亮盛大的烟花与灯光秀，大家共同见证跨入2026年的璀璨时刻。镜头转到中东国家阿联酋，迪拜的夜空被世界最高建筑物哈利法塔点亮。一到0点，五彩斑斓的烟花与灯光从塔身喷薄而出。最后还有代表阿联酋国旗颜色的红、绿、白、黑投影做结尾，场面壮观。在素有艺术之都之称的法国巴黎，新年倒计时的人群齐聚香榭丽舍大街，古老的凯旋门上投影着巴黎2026和倒数的字样。橙黄为主色调的烟花随后从夜空倾泻而下，光彩灿烂。Paris, c'est une ville lumière et que j'ai déjà entendu parler que à Paris, ça fête.Et la fête, c'est de réputation mondiale. Alors, j'ai décidé de venir ici pour fêter avec la famille, avec ma cousine. I would like to see happy people around me. No war, anywhere war. All what I wish firstly is happiness for all the world.镜头转向亚洲，中国今年在有天下第一雄关之称的长城居庸关，用古镇揭开跨年活动序幕，并配合马年的来临，现场呈现了万马奔腾光影秀，气势磅礴。香港著名的维多利亚港跨年烟火秀因早前发生的大埔鸿福苑火灾而取消。香港旅游发展局改在中环多栋地标建筑外墙展示巨型倒数时钟和灯光秀。有别于烟火，韩国和日本用敲钟迎接新年。日本多地寺院按照传统敲钟108下，寓意驱除烦恼，为新一年祈福。